大家好，我是小龙虾。前面发了一个视频，是关于一只出车祸的流浪猫的故事。然后很多网友关心那只猫现在怎么样了，就是很不幸的跟大家说一声，就是那只猫在我带回来没有多久，然后就死掉了。然后有的网友问我，就是一直在说希望我去救救它。其实昨天那个视频就是我已经立马带它去医院了。那医生看了这只猫以后就说他说救的意义不大了，然后就给他试着打一个止血的针让我带回去，我就把它带回来了。因为这个猫它当时就是一直在出血嘛，医生说它应该是肺部出血了，所以带回来的时候也是一直在流血，然后在我家也流了不少血，就这样慢慢就应该是失血过多就死掉了，有可能是呼吸不过来了吧，就死掉了吧。然后还有网友问是不是我撞的。其实那个视频已经讲得很多了。我在那看那个猫的时候，有一个奶奶过来说她早上看到是一辆黑车撞的她。那个小区嘛都是那个因为那天晚上就是那个前一天的晚上它是下着雨的，我猜那个猫应该是躲在那个车底下睡觉呢，然后早上那个车可能发动的时候猫没有注意就把它给撞到了。还有就是就是现在就是很多动物啊，不只是猫啊还有狗啊，它们都会在冷的天气或者是在这个雨天的时候会躲在车下，这是挺常见的一件事情。我就希望所有开车的人就是稍微小心一点。我觉得毕竟是一个生命嘛，看它死得那么痛苦，心里也是不忍。所以那一只受伤的小猫最后死的真的是挺痛苦的，它没有办法就是停下来就一直在走，从它受伤以后就一直在到处走来走去，它停不下来。你把它给摁住，你把它给装在箱子里，它都使劲的挣扎，可能它自己觉得走起来是不是舒服一点。它最后呢就死在我们那个客厅有个沙发的角落里面，把头挤在里面，可见死的时候是非常痛苦的，好吧。然后也有网友看到他身上湿了嘛，叫我给他一件衣服啊，给他垫一下。没有办法垫，你给他垫了他不待在那个地方，纸箱都关不住他，你说怎么办？他就一直要走嘛，所以真的是没有办法，我只能眼睁睁的看他最后就这么走掉了。谢谢大家的关心，发现通过这个视频发现还是有特别多的爱心的人士啊，他们也特别关心小动物，关心别的生命他们的一个状况。我觉得这一刻让我觉得大家都特别的好，特别的善良。好，今天视频到这里，谢谢大家。